我叫洪七公，丐帮的帮主，江湖上的人都给我面子，管我叫九指神丐。面子什么的，我不在乎，我在乎的就那么几样：吃饱、喝足、打狗。可人这一辈子，总有一件事是你拿得起放不下的，酒肉事、武功事。后来我又多了一样，一个人，这个人我一直不敢提，怕提了，我这辈子的大侠人设就塌了。可今天躲不过去了。那是很多年前的事了，丐帮一个分舵出了乱子，我溜达着去给弟子们撑腰，路过一处街角，撞见了一出闹剧。姑娘，行行好，给点钱吧。谢姑娘。一个外地来的丫头骗子，不知道深浅，跟当地一帮泼皮对上，那些泼皮不讲道理，看她一个姑娘家就起了坏心，想抢她的行囊，想占她的便宜。你是没见过那丫头的眼神，一双眼睛里头全是刺，像一只被逼到墙角的西域狼崽子，明明打不过，还在那龇牙。姑娘，我那时候还没老，肚子还没这么大，我往那人群中一站，也没动手，就是瞪了那几个泼皮，他们就散了。所以我知道没有钱的滋味，就当帮人了。你真善良。他看了我一眼，连句谢都没说，我也没在意。江湖人嘛，谁图那个谢字？抬脚我就走了。既然你觉得过了一阵子，我又碰见他，地点有点难为情，后巷的垃圾堆旁边，他在给一群乞丐分馒头、分铜板。我这心里就琢磨了，一个外来人哪来的钱救济乞丐？我远远看着他，他才多大，眉梢眼角全是疏离与狠劲。你的衣服和你的脸这么干净，肯定是奸细。我不是奸细。我那会儿就觉得这丫头心里有事。后来我听说了，她叫什么邱义农，从西域来的。我还听说了，她进不来丐帮，想借着救济乞丐混个眼缘，才这么干的。跟我走。这丫头还挺有意思，本想跟我玩心思，没料到我早就看穿了。我不仅没把她赶走，还把她留下来吃了一顿饭。你别笑，我洪七公撩姑娘，靠的就是叫花鸡。鸡腿一撕，往她面前一推，她愣住。她说没人对她这么好过。我看着她那副又想吃又要端着架子的样子，心里就想笑了。江湖人嘛，别太端着。我就跟她说，吃吧，吃饱了心里就不苦了。因为你太干净了，丐帮啊就没你这么干净的。后来我带他去了一条河边，我用内力劈开水面，让河底的鹅卵石露出来，然后在月光底下给他编那些乱七八糟的石子。你就不怕到时候我到丐帮去做坏事吗？你不会的。他一开始还端着，后来绷不住了，他开口跟我说话，声音不大，带了点西域人的口音，软软糯糯的。那一刻我就知道，我这把骨头完了。给，拿着它，你就更像。那个时候我还不知道，那是我这辈子最傻的时候。我把一辈子的幸福都压在那顿饭上了，可我没想到，这顿饭后来会成为这辈子最不敢回想的记忆。我以为他会一直跟我在一起，我以为我能护着他一辈子，可我忘了，我还有丐帮。有一天，分舵出了大事，好几个堂主被金人追杀，我必须连夜赶回去。我走得急，连招呼都没跟他打，想着就几天就回来了。姑娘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可回丐帮才待了一天，我又接到了一个更急的信，说西北那边的分舵粮饷被劫了，死了很多人，必须我亲自出面。我就这样在丐帮里里外外陷了好些时日。这一耽搁就是半个月。等我抽开身去找邱义农，
他已经不在了，到处找都找不到。街坊邻居说他走了，跟一个白衣人离开的。你谁呀？你怎么能什么都看不见，什么都听不见了呢？我后来才知道，他出了事。那段时间他被人追杀，右眼受了很重的毒伤，眼睛彻底瞎了。有人日夜陪在他身边，给他喂药喂水。我一定养好你的伤，治好你的病。我急疯了，满天下找他，终究还是没能找到。后来江湖上时不时有人提起他的消息，传说他和那个白衣人成了一对，人家叫他秋姑娘，叫那个照顾他的男人龙九。于是我拼命的想让他开心。我想解释，可我连解释的门都找不着。我想冲到他面前去说，那个给你喂药的不是他，是我，是我洪七公啊！可我不能说，所以才会这样看不见、听不到。因为我错过了他。一个男人口口声声说爱，可在他最需要救命的时候，站在他旁边的不是我，我没那个脸说。多谢大夫，有劳了。既然有人能护着他了，那我就退吧。只要他这辈子能过得安生，我就算被人误会是个负心汉，被人戳着脊梁骨骂，我也认了。大夫说，你一定会好的。可我哪里知道，那个男人也不是个东西。他对邱义农大献殷勤，所求的不过是武功秘籍，根本不是真心。他知道了我跟邱义农互相爱慕，故意趁我不在时制造了这一切。等邱义农发现的时候，已经晚了。他身上的一切都已经被那个人骗走了。可我不信，他那么刚烈的性子会被轻易哄住。但我离开以后，日子过得也浑浑噩噩的。喝酒、练功、打狗、睡觉，不敢停。一停下来，脑子里全是一个人，那个穿红衣服的西域姑娘，咬着嘴唇倔强的不肯认输的眼睛。我这辈子只做了一次傻事，就是看到他被人欺负，明明一出手就能抢回来，还是把拳头缩回去，假装不在乎。我让他跟了别人，这辈子的恶果都得我自己来咽。我帮你哥。一晃眼几十年就过去了，头发白了，肚子大了，当年的九指神丐变成了一个老叫花子。我以为这辈子再也见不到他了。可老天爷偏不让我安生。那一年冬天，我在雪山上打坐，一个白发女人找来了，她提着一把剑，一步一步走过来。白头发，白眉毛，满眼都是恨意。可我一眼就认出来了，不管她变成什么样子，化成灰我也认识。邱义农，他老了，我也老了，他恨我。恨我负了他，恨我毁了他的爱情，毁了他的婚姻，恨了几十年了。我没有解释，他刺我的那几剑，我连躲都没躲。能死在你的剑下，是我洪七公这辈子的福气。血往外淌，冷飕飕的，胸口凉得像一块铁，心里却热乎。闺女，你来了就好。后来有个叫杨过的年轻人，把我们封在了雪山洞里头，风雪实在是大，天地之间只剩我和他了。我等了一辈子，等的不就是这一刻吗？他坐在我对面，咬着嘴唇，还是那个不肯认输的性子。可他眼睛不重了，老眼昏花，不知道我给过他什么。我手腕上那根破红绳，被你看见了一角。杨过那小子送他回来，他一眼就看见了。他问我，老叫花子，这根绳子是哪来的？我笑了笑，没说话。傻丫头，那就是当年你瞎了眼的时候，亲手系在我手腕上的。你把我当成你的好师兄龙九了，现在可倒好，全忘了。你不记得了，没关系，我替你记着就行。他后来好像明白了一点，疯了一样拔剑，可他下不去手。他哭得像个孩子，抱着我的身体，
一直喊七公七公。让他开心吧。你说说，几十年了，临了啦，你连一句老叫花子都不肯喊我一声，但这一声七公已经够了，够了，这辈子值了。他后来自尽了，就倒在我旁边，白发挨着白发，到死，我俩终于在一处了。可我心里头还是不得劲，闺女啊，你冤枉了我几十年，现在后悔了吧？后悔有什么用？人都没了。如果有下辈子，你别跟我犟，我也不会再把你让给别人，谁也不要，我就把你带到怀里，天涯海角哪儿也不让你受委屈。我这人不懂爱啊情啊的东西，我只知道对你的亏欠，下辈子拿命来还。下辈子我再也不当什么劳什子丐帮帮主了。为什么会在他这？咱俩就在一个小村子里住着，我去河里给你摸鱼吃，你去山坡上给我采野菜，烦了就拌嘴，吵完了就和好，就这样过一辈子。老叫花子这一辈子，好吃、好喝、好狗、好管闲事，唯独不会对你好，这辈子委屈你了，闺女。洪七公，这辈子到此为止，等来世你别学武了，我也不当帮主了，你就在街上等我，我卖烧饼养你，别来晚了，这辈子你来得太早了，下辈子你来得晚一点，我去得早一点，在那棵老槐树下，咱俩撞个满怀。我叫洪七公，他的名字叫邱义农，他的名字好听吧？这辈子我没敢喊过几次，来世我天天喊，喊到你烦为止。问世间情是何物，只叫人生死相许。